肖红坪村是这次地震的重灾村之一，全村569户村民，目前有379户1800多人住在集中安置点。当记者来到这里时，正赶上肖红坪村的村晚正在热火朝天的彩排。孩子们的舞蹈整齐划一，年轻人的表演活力四射，老人们唱的秧歌小调有滋有味，彩排节目逐一登场，好是热闹，也让安置点的年味越来越浓。通过表演这种节目让大家都高兴起来，相信未来一定会更好。通过这次春晚把大家都聚到一起，凝聚在一起。44岁的村民马兴全是村晚中秧歌小调的主要演员。过年前的这段时间，他除了忙着参加春晚节目排练外，更主要的是在劳务部门举办的电焊培训班里学习。他想着要为村里的重建出一份力。年关将近，马兴全抽空给家里置办了年货。大门上贴个福字嘛，喜气嘛。我看本方门上买一个福字吧，这个福字我看漂亮一点。地震之后，马兴全一家六口人就住进了这里的板房。一进门，记者就看到他家过年吃的米面油都备齐了，当地特色的麻花和油果子也炸好了。马兴全说，前几天政府还为大家发放了生活物资和慰问金。大家开开心心聚聚，过完年又春节家园，希望大家凝成一股绳，就是齐心，就是团结。在积石山6.2级地震中，像肖红坪村这样的集中安置点共有233个，有12000多户受灾群众今年在板房里过年。安置点里水电公厕等这些基础设施基本完善，每家也都安装了无线网络，医疗服务点、便民超市、快递收发点也都覆盖了。现在通往积石山的高速公路、国省干线、村组道路都是畅通的，村民们无论是出去采购年货还是从网上下单购物都很便捷。眼下积石山地震灾害损失评估已经完成，民房、交通、产业等一批项目重建规划正在编制，第一批16所学校开始动工加固维修，争取在春季学期开学前完成。电焊、家政、护理、烹饪等多项技能培训也为受灾群众免费提供，目前已培训了6000多人次。肖红坪村的乡亲们说，重建家园信心满满，他们相信未来一定会更好。在新的一年里，对我们这个全村的人民过一个好年，再就是开春他们重建家园的时候，把自己的家修得漂漂亮亮。